那我请教一下敏凤哦，这个民党内部现在事实上是有查狐狸的风暴，可是苏贞昌显然是蔡英文跟英系的前面的防火墙跟挡箭牌哦，所以哦，尽管多数人都认为内阁应该要负政治责任以及全面性的调整跟改组，可是事实上这个内阁就卡死不动。其实我觉得，我依照我最近的了解，蔡英文并不见得就是完全支持苏贞昌留任呐、啊，因为这个东西他现在没有开口，但是一直在放苏贞昌跟苏贞昌留下来跟蔡英文合作才能抗衡赖清德人，应该自己是苏系人马自己的自嗨啊，因为这个都是一直说明说啊，这个蔡英文不能无助啊，怎么样？所以我苏贞昌要留下来陪他、啊。可是就蔡英文在心里面到底喜欢苏贞昌到什么样的地步，真的可以觉得苏贞昌是一个可以依靠的人吗？这个真的要打一个问号嘛。而且这个不是说我败选之后外面舆论的压力而已，这个是很多区域立委内部就会要面临到的压力。很多区域立委他们现在表面上不愿意得罪你，但是私底下他们到一旦到了选举，我如果还是这个内阁，那我要怎么选下去？所以这种区域立委在这个蔡英文在跟失败的几都的辅选人员吃饭的时候，其实都有反映这个意见啊。那最近的进展就是约定好一个时间，可能要硬干了啦，硬干要硬干，硬干什么？就是要硬干了，硬干就会给苏贞昌一个整数啦，一个整数的时间。谁要硬干？就是蔡英文跟反苏的人，可能就是现在是反苏跟永苏人在拉锯嘛。对，那你现在反刘世芳这个周末开枪就是冲着苏贞昌而来。对啊，那你刘世芳就直接点这个苏贞昌了嘛？而且刘世芳是新潮流的人嘛，刘世芳还是非常亲近花妈陈菊的嘛，没有错。所以刘世芳开枪跟王世坚开枪是南北两枪直接在战苏贞昌在三内阁。对，你要注意刘世芳是什么？他要下次选立委的人。所以说依照刘世芳的个性，他几乎他可以不用讲。因为他不用讲他也可以，但是他为什么要出来讲？所以我觉得这已经反映了很多这个区域立委的不耐烦了。所以反苏跟这个永苏的，其实现在永苏的人力量是很弱的啦，所以这个定了一个时间点已经定好了，就看那天会不会行动嘛。而且行动就是给苏贞昌一个完整的数字，然后这个就是也要看立法院的一个进展，所以那天就是很清楚。那天可能如果蔡英文决定要硬干的时候，就会公开说他要请他要换阁揆，然后请苏贞昌下台，然后开始进行这个内阁的布局等等。这个东西就是目前私底下在酝酿的，就是这件事情。那在另外一件事情酝酿的就是谁要接这个阁揆。所以说，你说如果说我没有要换苏贞昌的这个意图的时候，我为什么要酝酿说到底谁适合做这个阁揆的这个布局？所以我觉得苏贞昌的下台是90%以上。我觉得这个只是要看一个时间点、啊、然后再来就是刘世芳。那你逐渐的看，就会不会有人就公开的表示说啊，这个应该苏贞昌应该要休息了，怎么样怎么样？其实这种情势就很清楚了。那表面上苏贞昌还是维持，就是说啊，我今天接见郑文灿啊，我明天接见这个潘孟安，看起来蔡英文没有要我走啊，他就是要我。潘孟安说他回家种田了。对，因为潘孟安没有说要入阁哦。潘孟安的问题就是说，因为他被传说是下一个论文的爆点嘛，所以他自己就很清楚，他不要去入阁，也不要去党部，因为他很怕连累了别人啊，连累了谁，所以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爆点我不知道，但是潘孟安可能很怕论文的事情会扯到所谓他未来的一个事情，一个前途。如果他现在是在内阁当阁员的时候，这个论文一定爆嘛，如果是在党部也是一样，所以我觉得他现在是避免风险为第一考量啊，潘孟安。那所以说那你也看这个怎么弄嘛，就说这有人说啦，那个郑文灿的论文其实是有人要运作拖到一年之后报郑文灿的，可是我觉得这个很难拖到一年，但是潘孟安的论文可以拖多久报，这个就不一定了。那未来如果报的话，还是一个如果他是居高位的人的话，还是一个很大的伤害跟变数存在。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未来越近，因为你12月31号开完，然后在延会两个礼拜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当12月31号一休会，然后在延会的时候，我觉得那个
逼苏贞昌下台的声浪就会越来越大，因为尤其你现在的政策这个被农产品被退了已经不是一次两次了，可是这个拿不出一个具体的办法，然后你每次都推给老共，那你现在这次就被反驳，就说哎，日本已经有开始做一些这个注册的工作，那就是有预防，然后有一个配套的成一个小组就默默在做，然后在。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会是然后而且今天这个台火这个事情、嗯、台火这个事情呢，这个不是突然跑到了一个独家新闻、嗯、这已经埋了一个多礼拜、嗯、而且这是有人在放，而且报了是要报这个礼拜一可以上报纸的，对，这就自由时报今天头版头呢做了一个独家新闻，这个独家新闻叫做保险安定基金跑去买台火的豪宅哦，那个其实说穿的不是住宅用地哦，那一栋楼事实上是个商办，那是非常知名的士林官邸的那一个帝王宅。好，那妙了，保险安定基金本来是要安定保险业哦。举例来讲，前几年中华民国有两个保险业的地雷，一个叫幸福人寿，一个叫国保人寿掏空。那个时候保险安定基金就进场去填了600亿的黑洞。那简单的讲哦，就保险安定基金是要安定保险业的，但是他现在在买豪宅哦，对，他基本上就应该是一个动产，就像我们的第二预备金一样，你不能去买房子啊，第二预备金是要等于救灾的，所以保险业台湾的地雷还没造完，对，所以台湾今年那个产险、防灾险已经几个产险公司要挂了，这是第一个，对，第二个。很多金控公司从乌克兰战争、美国升息之后，对对对，一大堆净值折损，一堆金控公司要增资，我直接点名南山人寿、银眼粮要不要拿钱出来增资？对嘛？台湾事实上有很多保险业是有地雷炸弹的，但是我们的保险安定基金，它在安定自己的豪宅。对，所以说那个保险工会好像最近换了一个叫陈就是会友嘛，就是陈会友，他对这件事情好像蛮生气的。那大家就可以顺藤摸瓜，这个台火还有这个整个安保基金的负责人到底是什么样系统的人嘛？这个都是这个是有意义的在放这个消息啊，这也是逐渐你苏内阁做了多少的这种所谓违背这个普通常识的事情的话，我觉得在未来就会越来越多的事情。好吧，陈敏凤，你讲到这里，我帮观众朋友翻译了。保险安定基金是中华民国行政院管的，然后呢，金管会管的。安定基金的钱谁监督？财委会的立委。财委会现在谁讲话最大声？吴秉睿。吴秉睿是谁的人？苏贞昌的子弟兵。没有，还有包括你这个台火的董事长啊、人事，或是那个安保基金的董事，到底是怎么是谁的系统的人，这也都会拿出来检讨啊。所以说这个谁的系统？说穿了，现在金融系统最大的部队叫做苏家军，特别是公股行库相关的资金系统。对对对，这个我帮陈敏凤翻译。没有，你比我内行，你比我内行，所以这个知道，所以你就知道说苏内阁的危机是越来越重。但是如果你不主动宣布的话，我觉得这个未来从外面攻进来的这种情况，你就会越惨啊！你下台的面子或是身影就会越来越不好看。好，那敏凤先刚铁口直断说，可能年底或者这个会期的预算哦，顶多临时会哦，结束之后可能内阁会有新的调整，调整之后会怎么样布局？这布局现在就说，现在还是说锁定这个陈建仁嘛，然后当然也有人提醒说，哎，顾立雄也是个黑马，因为顾立雄还会牵扯到经济部长王美花嘛。那如果你一个老公做行政院长的时候，经济部长到底王美花还要不要留任？这个事情就会变成，就两个人在主观意愿上面会考虑啦，高层也会考虑啊。那当然从客观面来讲，大家觉得顾立雄可能会比盛光好一点，因为盛光他可能就只熟悉所谓卫福部的事务，因为他做过我们的卫生署的署长，然后这个其他的部分他可能比较不懂啦。那可是这个因为顾立雄他有历练过金管会，然后又有做过国安会的秘书长，国安会秘书长是管很多的，管很宽，他什么事都要管，他不是真的管所谓的国安，是很多社会事件也算国安的，所以这个总体面来讲，顾立雄也许是黑马。那这个目前就是在考量这两个为主啦。